我是林真心，我常常幻想长大后的我会是怎样的。我都还没有嫁人，你怎么会老公？我最后要看过来了啦！各位同学，不要再帮那些臭男生传情书给我们的明明好吗？口音不准，边走边吃，速度太多。你喜欢谁的电影？是周星驰，是家有喜事。一个家，一个家。我们加油吧！帮我追陶敏敏，你的欧阳就单身了吗？女生啊，是很难捉摸的。我们说没事，就是有事；没关系，就是有关系。因为他，我才是现在的我。这个，你不要我的。没穿过高中制服，翘过一次课，长大以后才会后悔。如果我们没有考到同一个地方，你可不可以答应我，不要再打架？答应。在那个没有手机、没有网络的年代，消失是很容易的事。我在，是从哪一天开始？不再闪闪发亮，只有我们自己能决定自己的样子。我叫刘德华，唱给你听，最好是。你东西掉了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。谢谢你出现在我的心中。